关机回来。来，你波塔第一次录哎。 以前的补星才不是长这个样子。补星搭火车，那已经搭完了。这个，好。 会不会太大？这边有狗狗说我不用看小动物。还没来。哇，厉害！小脸。爽吗？爽爽吗？爽。这个跟你关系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按赞、留言、订阅、加分享，还要记得开小铃铛哦。我们就下一部影片见哦，拜拜。